就选这种特别轻巧的啊。你看它这个呢，它里边不刮得慌，而且非常的薄，就很透气。关键就是这个轻度，我超级喜欢。毛毯，你不对，蛋蛋过来给姨们试一下，过来来，过来，蛋蛋穿上线绳，来过来，得穿上这个才能出去呢。给骗来了啊！蛋蛋，你把。哎呀妈呀，这还是箍上了。这个不是10块20块的品质啊，这个真的是超好。你就用上这个东西也不过时。这个颜色上有好几个你可以选择。然后咱家蛋蛋选的是这个姜黄色，给茅台买的是这个颜色。看，茅台的是这个颜色的，根据毛孩的颜色去选就行了。它这个绳大概就是1.23米的样子，咱们正好是一个安全的范围内的一个长度，就咱家长拎着也方便。你看，特别好啊，贼结实，这玩意儿也不坏，看没？毛孩穿起来就特别舒服，它这里还能调节，比如说你家毛孩突然间胖了2斤，它这里是带调节的。蛋蛋，你戴1个啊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